群的 Vlog。我们吐司工坊的餐点已经到啦。那这个是开野，然后这个是花生，看一下，这个是花生。然后呢，这个的话是奶茶，套餐附的奶茶跟这个蛋。然后如果套餐加吐司的话，价位是来到了7.60新币。好了，那就开吃啦。很热，温温热热的。哦，这好厉害哦！算超赞的，现排，然后现等，超久。他说应该等，因为等半小时吧。但是真好吃。你还要蒸饱？对啊，他就是看这个的。够的。还不错。分享一下我们吃完吐司工坊的心得。开野就是必点，开野吐司就是必点。然后花生吐司啊，普普，它的花生主要是偏浓，然后蛮黏牙的。那再来的话，就是它的排队的方式啊，它是边排，然后排到你的时候，你直接拿餐点，是要等的话要等蛮久的。饮料的部分的话，奶茶它的热奶茶一定要点，很好喝。那柠檬红茶的部分的话，它有带一股清香的感觉。好了，那就以上分享结束。吃完吐司工坊，势必也是要吃他们最道地的雅坤吧。然后我们点的是一个 set， 然后它是咖椰跟牛油合在一起的一个三明治套餐，然后它还有附一杯奶茶，它这个奶茶蛮浓的哦，还不错。那刚店员介绍啊，有酱油跟酱青，我们还是选择酱油啦，因为店员说酱油的话是偏甜的啊，滴个一滴。然后胡椒粉。一样跟吐司工坊一样，改一拉拉再加这个进去就可以啦。我觉得它比那个吐司工坊还贴心，吐司工坊还要自己打蛋。OK， 吃吧。觉得它的味道不一样，吐司工坊。是因为有加料。没有，因为它的咖椰很多，它比吐司工坊多，然后它的饼皮比较脆。你就喜欢这个本来是有烤过，会，好讲。OK， 那我稍微讲一下哈，我们吐司工坊有吃过，有讲感想。那当然雅坤也不免俗的，也要稍微讲一下。我觉得雅坤还是比较融合我心啊，因为雅坤它的酱比较多，然后它的面包饼皮就比较脆。我觉得相较起来，吐司工坊的话，我觉得雅坤更胜一筹。